很多的车主跟我们反馈，我们的车子在锁车之后，前机舱会发出很大的声噪声，但空调还在运作，就担心我们这个电耗或者是车子有损坏，而且无论是纯电还是增程式的车都有这种情况。其实完全不用担心，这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这是我们领跑特有的空调防霉菌模式。我们只需要打开空调，找到设置，这里就有个空调防霉菌模式，它指的是锁车之后，空调将持续通风一段时间，避免积水滋生病菌。如果说我们不需要的话，可以直接关闭即可。更多的领跑资讯，欢迎联系我们。